这个零件你认识吗？大家好，这里是梅登课堂。平时我们在维修开关电源的时候，经常会看见这样一种攻略型元器件，标注为 Q1，这是不是三极管呢？不是的啊，它有一个通用的名词，叫做莫斯管，也叫做蚕效应管。蚕效应晶体管，它简称 FET，是一种典型的电压控制型半导体元器件。它的特点呢，就是输入阻抗高，噪声小，热稳定性好。在电子电路板当中，我们经常可以看见这两种款式，像这种叫做插件色，这一种是贴片色，就是刚才我们看见的这个，就是 SMD 贴片色，这种莫斯管。这种莫斯管它也有三只眼角，分别为漏极 D、三极 G、原极 S。那么，在电路板上面，我们所看见的这个就是这一个贴片式三极管，我们说的莫斯管啊，贴片式功率莫斯管、蚕效应管。这种莫斯管我们要搞清楚，它不是电流放大作用，而是什么呢？它是电压控制型器件，它三极不需要控制电流，只需要有一个控制电压，就可以控制漏极和原极之间的电流，在电路中常常作为放大器件使用。这是它不同于三极管的这个特征，一定要搞清楚，它是通过电压来控制的，而不是用电流控制的。你学会了吗？更多的电子知识，可以点击梅姨的个人主页里面的专栏课程，也可以点击下方小黄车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